是爸爸卤的肉，这里放了毛肚糖，满口爆油。毛肚，超好吃，又好辣，毛肚。小肠特别好吃，哇，辣椒好辣。这个味道真的好好吃。牛肉。哎，好辣。牛肉。你们吃的时候不要吸面，会呛到。
小肠都在下边。不过这个没有新疆炒米粉辣，但是我是属于吃辣无能的那种人。又菜又爱吃。面吃。这个是爆辣的，我应该吃微辣的。